你好，欢迎收看12月19号大台东地方新闻，我是卢宇慧。台东县政府为了改善纵谷地区交通环境，也促进观光发展，三年来投入超过5亿元，举办197县道改善计划，其中池上道关山段完成主线工程，以及泥水溪桥的新建，并且在19号上午开放通车使用，大大提升了关山和池上联络道路的交通品质。19号上午，台东197县道泥水溪桥终于宣布通车启用了。197县道全长60公里，全线串联纵谷地区5个乡镇，是台九线以外最重要的联络道路。近年来，纵谷地区观光蓬勃发展，吸引许多游客前来，但这条路存在许多瓶颈与危险路段，造成交通及观光功能受限。因此，县府这三年来投入了5亿办理197县道改善计划，来提升197县道的交通品质。这197线整条线大概5亿的经费，今天我站的地方就占了2亿8，哦，2亿8千万，就是这一条泥水桥，还有我身后的4公里的道路。特别要跟大家讲，因为整个都有排水沟，在过施工的过程。我们都知道未来的强降雨、极端气候，所以边坡的整治以及排水系统非常的重要，所以我们一并都把它做好了。县长在通车仪式的现场，除了能够细数工程的细节之外，也预告了明年春节以后通过中央同意的嘉武桥重建工程。197线全线在我3年任内只剩最后一里路，就是嘉武桥，而我们也已经拿到了经费，所以未来池上跟关山就会是用非常方便的方式来做游客的疏散也好，交通的替代道路也好，或者可以更多旅游关山跟池上的方法。9K300以后往振兴村的一个部分，总共是3.8公里。明年嘉武桥重建工程完成后，197县道改善计划将会全部完成，全线宽度都将会达到6公尺以上，使南北两项车辆会车更加安全舒适，并有效减少行车时间。希望借此可以带动周边观光及产业发展。记者安杰伦，池上乡报道。